红，你昏睡了几天，终于醒了。姨娘，你听没听见什么声音啊？什么声音啊？李红，李红，你听见没有？是拨浪鼓的声音。李红，姑娘慢走啊，下次再来。李红，你回来。李红。姑娘那你怎么出来卖杂货？我本来就是卖杂货的，那你不是陈家的姑爷吗？嗨，谁说陈家的姑爷就不能卖杂货呢？陈家那么大的家业，还用得着你这么辛苦的出来四处叫卖啊？陈家呢，有陈家的家业，可是我吴秋只会卖杂货，我做回我的老本行，有什么不对啊？是啊，你做回你的老本行，我们小姐呢，也做回她的老本行。李红她。回怡春院了，他现在都变成另外一个人了，每天拿酒当茶水喝，夜夜守在门口发呆，把他自己折磨得不像人一样。他为什么要这样呢？吴秋，你问我为什么？你摸摸自己的良心，你不知道他为什么变成这样？我。我们家小姐真是傻呀，就算我买再多的良药，只怕也医不了她的心病啊。你上哪儿去啊？我去看丽红啊。这好像不合适吧？你现在身份是陈家的姑爷，怎么能去怡春院那种地方呢？为什么不能？丽红她像我妹妹一样，她生病了，我应该去看她呀。小姐还没醒呢，我叫醒她吧。别，让她多休息会儿吧。哦，我来吧。好。她像这样昏睡已经三四天了。以前你生病的时候，他就是这样喂药给你吃的。可是他现在自己，李红啊，我不值得你这样啊。你一定要振作起来，四无秋，啊！你还有脸来这里啊？哎，这姨娘，滚！怎么了？滚出去！滚出去！滚出去！你把丽红害得只剩下半条命了，你还在干什么？非要看到她死，你才高兴是不是？不是，我也很关心丽红的。你住嘴！如果你还有一点点良心，就不要再来怡春院，不要再跟我们丽红纠缠不清了，好不好啊？可是丽红病得这么严重。我是应该来看他的啊，要不是为了你，他会病得这么严重吗？这个傻丫头，打小我是这么教她的，好不容易熬成个红白姑娘，现在为了你这个卖杂货的，连命都快没了。不会的，丽红那么善良，她会好起来的。好个屁！丽红只剩下半口气了，
如果菩萨再不保佑他，我们林红真的没救了。真姨娘，不会的，我现在到庙里去求菩萨保佑，只要烈红能好起来，我愿意为他吃斋祈福。你说什么？吃斋祈福？对啊，烈红为我挂白灯笼，现在我也要为他吃斋，求菩萨保佑他。你放心吧，烈红他肯定会没事的，会好起来的。小凤，小凤，小凤，顺英，怎么了？叫得这么着急？没有，我想叫小凤把绿豆汤拿来，乌秋快回来了。乌秋才刚出去一天，你就感觉像等了他一年似的。可是他出去了一天，一定是又累又渴的。好好好，我现在就帮你去叫小凤，给你的乌秋啊端绿豆汤。不用去了。哎，慧英，你知不知道你丈夫做什么去了？吴秋不是出去卖杂货了吗？嗯，那只是借口而已。他一出门就迫不及待地找他老相好去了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夫才看见。我去见一个朋友。朋友？我看是老相好啊。不是。不是？哼，鬼才相信呢。乌秋，乌秋，你在宜春院是不是有个朋友？嗯，他叫丽红，是头牌花魁啊。
这里干什么？还不赶快去找你那个好的不得了的好朋友！我，水英，你别哭了，这种人啊，根本不值得你为他哭。水英，水娘，别哭了，都是我不好，你别哭了好吗？水娘，闭嘴！你这没心没肺的东西，你的心被狗吃了！啊！忘恩负义，薄情寡义，你简直就是陈世美，你简直就是西门庆，反正你就是不要脸了。哎，胭脂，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什么？你连自己做错什么都不知道？你简直就是没药可救了！你不行，你不可以进去。你眼里哪里有顺英啊？胭脂，顺娘是我的妻子，我眼里当然只有顺娘啊。你还敢在这里胡说八道？顺英被你骗的还不够吗？你到底还有没有良心啊？顺娘，哎呀，顺娘，我没有骗你，我说的是真话。李红他真的是个好人呐。你还说他救过我的命。有一次我病倒了，他把我带回去，帮我请大夫，替我熬药，还挂了白灯笼为我祈福。后来我病好了，连谢谢都来不及说，就离开了怡春院。我心里一直觉得很过意不去，直到今天卖杂货的时候，我才知道他病得很重，所以我觉得我应该去看看他。这么巧啊，他正好这个时候生病啊。我是今天才知道的，他昏迷好几天了。顺娘，我回来之前还到庙里去向菩萨许愿，我吃斋一个月，为丽红祈福，我希望他的病可以快点好起来。什么？你要吃斋祈福？丽红她救过我，要不然我早就没命了。我这样做只是尽我一点心意而已。好啦，不行不行，这个太贵重了，不可以。就当是我谢他，谢谢他救了你的命啊。哎呀，顺娘，还是不可以啊。哎呀，你每天都要挑着货出门，如果你连着吃一个月斋的话，你的体力会跟不上的。再说，这只人参也可以帮助丽红姑娘早日康复啊。顺娘，你的心真好，你真的是我的好妻子。馄饨喽！陈无秋，你到底有什么本事？明明就跟那个李红扯不清关系，水英居然还能原谅你？哼，你就等着瞧吧！我就不信我整不死你。送我这么贵重的东西啊，他说这个
对恢复元气有很大帮助的。真的是他叫你来的吗？是啊。嗯，他还要我转告你，说谢谢你对我的照顾。无求，恭喜你。啊？这里无再贵重，也比不上他的心。恭喜你娶到一个好妻子。谢谢你。他不骂我是狐狸精，还让你来看我，送我这么贵重的礼物，给我这种女人，她真是个奇女子。丽红啊，等你病好了，我让你们俩也认识认识。我这种身份怎么配进陈家大门？无秋啊，听说你又开始四处叫卖了。啊，是啊，我还是跟以前一样，挑着担子到处叫卖。为什么？陈家的人都以为我是为了陈家的钱才跟顺娘结婚。嗯，我不想顺娘难做，所以我更要自食其力。为了顺娘？你叫她顺娘？她是我妻子，我当然叫她顺娘，这样才像。大家等你吃饭呢。慧姨，您先吃吧，我想等无求回来一块儿吃。你这样怎么行呢？你每天这个样子，那不是让下人看你笑话吗？不是我挑无求的毛病，昨天那件事三言两语也就算了，也没看他跟你有什么表示。什么表示啊？你心里善良，慧姨知道，可是也不能因为你善良，你好说话，就这样白让他欺负了。就算你愿意接受他的解释，你相信他，好歹他也要正式向你道个歉，我们大家才能放心呢。慧姨，这是我们夫妻之间的事情，我自己会处理好的，您就不用担心了。你这样护着他，将来啊，还不知道要吃多少苦呢。既然我们是夫妻，那夫妻就应该同甘共苦，这不也是您一直教我的吗？这个无秋啊，真不知道前世修了什么好福气，能够娶到你当妻子。沈英啊，人都到齐了，快来吃饭吧。慧姨，不用叫，无秋不回来，他是不会进屋吃饭的。慧姨啊，他天天这样等，早有一天会变成忘夫石的。都怪她丈夫不知道怜惜她。
下山了，我也该起来了。像我们这种女人的每一天，不都是从天黑开始的吗？哎呀，哎，丽红，哎，丽红，你身体没完全好，你就开始对，开始接客。哎，丽红，你还是好好休息几天吧。丽红啊，你还别说，这参茶还真有效，喝了几天你这病就好了。来，趁热喝了吧。哎，今天就不要接客了，在屋里休息一下。休息？我再怎么休息，不一样还是堂子里的姑娘。我在这生活，在这变老，然后在这死去。哎，丽红，姨娘，我该换衣服了。黄黄地黄黄，我是一个杂货郎，童叟无欺走四方，满袋铜钱响叮当，卖杂货了。你们是谁啊？陈家新姑爷，有人看你不顺眼，让我来教训教训。不才少爷，不才，不才少爷，不才少爷，救命！别追了，无求，怎么样？要不要我替你看看？不用不用，小伤而已。一起收拾吧。哎，赖医生，谢谢你啊。不用客气，我正好路过。无求，这是帮什么人？为什么要打你？我也不知道，可能是误会吧。哎，赖医生，你要搬家啊？不是，这是我开诊所要用的东西。啊，开诊所？是啊，我要在镇上开一间诊所。啊，真的？哎，恭喜你啊，太好了！谢谢谢谢，我们镇上有你这个好医生，这是我们的福气啊。哪里？无求兄啊，哎，别叫我无求兄，你叫我无求就好了。好，无求，麻烦你回去转告胭脂小姐一句话。胭脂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好啊，麻烦你转告她，她的话很有道理，谢谢她对我的指教。可以的，我一定会转告她的，你放心吧，一定会的，放心吧，谢谢啊，啊，谢谢。天都黑了，你就别等他了。哎，快看，无秋！啊，无秋，你怎么了？啊，快进来再说，进来再说，快进屋吧，小心点啊！夫人，姑爷受伤了，姑爷受伤了！来来来，快快坐下。没事，坐下，没事，快坐下。我去拿药箱啊。真的没有事。我看，哎，爹。胭脂，出什么事了？无求被打劫了！啊！哎呀，怎么会这样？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没有，我在回来的路上被拦住，给打了一顿。是不是你得罪什么人了？干嘛人家打你啊？
慧姨，吴秋这么好的性格，他怎么会得罪人呢？怎么会下这么重的手？你认识打你的人吗？认识。爹，我们赶快去报警，把打吴秋的人给抓起来。哎，抓谁呀？哟，姑爷，你这怎么了？这是掉沟里了？哎呦，哎，看医生了没有？不用了，小伤而已。对，一点小伤嘛，啊，弄得叽叽喳喳的，我还以为我们陈家出了什么大事呢。哎呀，就这么一点皮外伤，不要紧的，啊，不要搞得大惊小怪的，别让外人以为我们陈家是专爱惹是生非的人。您说是不是，婶婶？哎，吴秋，要不要我带你去看看医生？说我们大惊小怪啊，拦路打劫本身就不是件小事，当然要让警察知道了。福彩，你说是不是啊？啊，嗨，这他的东西又没被抢，怎么能说是打劫呢？你怎么知道东西没有被抢啊？我怎么会不？
这里没有外人，你告诉我们，到底是谁打的你？我真的没有看清楚，真的，天都快黑了，我无秋。好了，胭脂，我想他是真的没看清楚。他的话你也信啊？你也不看看福才刚才那张脸，紧张的都发白，当别人是瞎子。乌秋回来了，这才是最重要的，其他的就算了。顺娘，你对我真好。你们俩又来了。对了，我被人打的时候，有个人经过，他救了我。是吗？嗯。是谁呀？咱们好好去谢谢人家。好啊，是赖家少爷。小心点，小心点。胭脂，你刚刚说的是谁啊？胭脂，反正乌秋又跑不了，他知道的都会告诉你的。你在说什么？乌秋，你说赖家从救了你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哦，他刚好经过。经过？他没有去日本吗？去日本？没有啊。他还说要在镇上开一间诊所，今天他去采买诊所要用的东西，正好雇了一些工人，又刚好呢他们经过，所以正好就帮我赶走那些人了。他在这里开诊所是真的吗？你确定？确定啊。对了，胭脂，赖家少爷呢？他要我跟你说。他要跟我说什么？你说呀。好吗？不说算了。哎，好了好了，乌秋，你就说吧，不然啊，胭脂真的会翻脸了。啊？你说呀。赖家少爷呢？他说你说的话都很有道理，他很谢谢你的指教。还有呢？没了。就这些啊？就这样啊？啊。胭脂，你最近是不是常常头疼啊？你要不要去看看医生？雪英，不理你了。顺娘啊，你笑什么？没有啊，我没笑什么。哎，你还疼不疼啊？我再给你上点药吧。好啊，来。乌秋啊，我们开个杂货铺吧。啊，我们开个杂货铺啊，这样你还可以卖货，但是不用风吹日晒到处走了。这件事呢，我曾想过，很早就想过了，不过钱还没有存够。我的钱不就是你的钱吗？难道你不把我当一家人了？我们不是夫妻吗？啊，我们当然是夫妻了，我们是一家人呢。就因为我们是一家人，所以我不想让你不开心，我不想让你听到一些闲言闲语使你不高兴。我要靠我自己的能力，我要再努力一点，再勤快一点，我相信总会有一天，我要让陈家的人都知道，让镇上全部的人都知道，你的丈夫是有出息，是有本事的。
吴秋，陈吴秋，我告诉你，我不会让你好过的。福才，怎么是你啊？这是我自己的房间，没有我的允许，请不要随便进来。你婶婶看你匆匆忙忙出去，怕你没吃晚饭，又担心你回来晚了，厨房已经休息了，所以让我端一些饭菜到你的房里。哼，还是婶婶对我好啊。行了，没事了，你走吧。又怎么了？福才，马叔有句话想跟你说。姑爷现在已经是陈家的男主人了，往后不要处处都为难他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我是说，往后不要处处都为难姑爷。有些事大家都看在眼里不说，并不见得大家心里都没底。算是个什么东西啊！你随便一个下人也敢教训我几句？我告诉你，我是李福才。你到底算哪根葱啊你？平常吵吵闹闹就算了，可是就做打人。教唆大人，福才真会这么做吗？这实在不行，我要去问个明白。是林兄。爸，还没睡啊？不知道福才回来没有，我正要到他房间去看看。回来了。那就好，他还没睡吧？我刚和他聊了几句，大概现在已经睡了吧。石林兄，你想吴秋受伤的事会不会和福才有关呢？我一直心里很不安，万一真的是……哎呀，雨慧啊，你就别想那么多了，小心老毛病又犯了。
啊？不过福才这孩子也确实该找点正当事做做了。你是不是真的觉得福才做了什么？